Cassandra. It was never supposed to be like this. Decades ago, a group of people gathered together to uphold a theory which they believed could control the universe. That the world functioned in equal parts, order and disorder. But some fell lovingly into the wicked arms of chaos, and the cult of Cosmos was born. They abused their power, casting the Greek world into eternal war. One you were created to stop. In destroying the cult, you have done what I could not. You are a hero, but this imbalance comes with a price, my child. For without chaos, there is supreme order, a loss of progression and freedom. But there is still hope. Hope in you. Hope in the future you will bring. We must fix the mistakes of the past. Use the staff. Repair the rift in the universe. The world depends on you, Cassandra. You need to be the hero again.这一次我们要介绍一个新的阿姨，她的名字叫做雷拉哈桑。那么让我们开始吧。雷拉于1984年在开罗出生。雷拉在她童年时有因为遵守规则而受过惩罚的回忆，而这也导致了长大之后的雷拉有反抗权威的形象。在雷拉高中毕业之后，她的父亲强制将她送到加利福尼亚大学专攻电气工程。某日 ，Obstacle 的一个代表团正带着公司的青年创新者招聘计划参观校园，这让雷拉接触到了苏菲亚·里金。苏菲亚也被雷拉的技术所吸引，我是说电气工程方面的技术，因此给了雷拉一份在 Obstacle 研发部门的工作，要他证明自己的价值。而这个时候的雷拉意识到学校所传授的知识并不是自己所想要的，也无心继续下去，索性就从大学退学，到 Obstacle 去上班，而这一待就是11年。这段期间，雷拉并没有深刻的意识到 Obstacle 就是圣殿骑士。对 Animus 项目抱持浓厚兴趣的雷拉，一直想要参与该项目，并立志成为与华人韦迪克齐名的首席工程师。虽然苏菲亚向雷拉承诺过，只要雷拉可以证明自己的价值，就会将他调到 Animus 相关的部门，但由于雷拉多次违反公司的规定，升迁以及参与 Animus 的提案一直被公司所拒绝。这边我们将从2015年10月的枭雄带到2018年10月的奥德赛，让大家知道这3年到底发生了哪些事情。2015年10月，在枭雄最后的圣火部争夺战当中，圣殿骑士高级干部的伊莎贝尔·雅登被尚恩电死，花费了整整1年的时间，才找到了一名名为塞门·哈萨威的历史学者顶替。这边介绍一下圣殿骑士团最上层的架构，这边所列出来的上下关系并不是绝对，而这边要讲的是内殿团的九人众。目前现任的内殿团成员已知的有7位，如果是已经死亡的内殿团成员的话，相信大家都认识。可能有人对最右边的这个阿伯没什么印象，而这也是我这次提内殿团的原因。这名角色名为艾伦·里金，没错，他就是雷拉的直属上司苏菲亚·里金的爸爸，同时也是身兼守护者以及内殿团成员的超高级干部。2016年12月，艾伦·里金在真人版电影当中被男主角科伦·林居所刺杀，但是圣殿骑士却对外宣称死因是因为瓦斯外泄，所以可以在起源的资料当中看到雷拉寄信安慰自己的上司。2017年，33岁的雷拉还是无法如愿参与 Animus 的计划。就在这个时候，内殿团的大干部塞门·哈萨威下令让雷拉去埃及找寻一件伊甸神器。
雷拉找了自己的好友迪安娜，作为历史战术团队的一员，一同前往盖塔拉洼地。过程中，雷拉先后发现了巴耶克以及艾雅的木乃伊。但是雷拉他发现木乃伊之后做的第一件事，并不是联络阿布斯塔狗，而是想要独自对巴耶克的基因进行测序，好证明自己对 Animus 项目的价值。雷拉自己所制作的携带式 Animus 功能极其强大，它可以读取任何人的记忆，即使不是雷拉的祖先。雷拉重新读取了巴耶克他们的记忆，并回到了公元前48年。过程中一直待在饭店待命的迪安娜多次建议雷拉应该要主动汇报进度给 Abstago， 但是都被雷拉我行我素的个性所强压下来。10月25号，一直被雷拉拒绝回报以及检查的 Abstago 将雷拉的行动视为背叛，并派出了西格玛小队追捕两人。因为同步过了巴耶克的记忆，伴随着出血效应所习得的技能，让雷拉成功的击退了西格玛小队。但是待在饭店的迪安娜却被西格玛小队给袭击，从此断了音讯，生死不明。雷拉对于自己的选择害了好友感到非常的自责。这个时候，刺客组织的领导人威廉·迈尔斯出现在了雷拉面前，他希望邀请雷拉进刺客组织。之后，别无选择的雷拉与威廉·迈尔斯一同前往了亚历山卓。2018年前半年，此时的雷拉已经加入了刺客组织，还与夏洛特、阿伦德、哈兰等刺客成为了朋友，并成为了自己小队的队长。同年2018年6月到8月，夏洛特小组参与了最终战役，在战役的最后，朱诺被讨伐了，但也传来了夏洛特的死讯。10月，雷拉与新分配的刺客小组一同去寻找伊素文物。这一次的小组成员负责通讯后勤担当的是待过阴摩罗为主的前极道成员高田清志，以及希罗多德迷妹艾伦娜莱恩。由于他的名字跟其他的角色很像，这边再帮大家介绍一次。奥托伯格内有疾病的女儿叫做艾丽娜，而痛殴艾丽娜爸爸的刺客阿姨叫做嘉琳娜，而这一次的后勤迷妹则是艾伦娜。实地场勘组则是雷拉以及团队医师维多利亚碧博。Finally. 在寻找文物的过程中，雷拉很幸运地找到了希罗多德的著作《失落的书籍》以及列欧尼达斯之矛。雷拉随即利用了这两件文物回到了公元前458年，重新体验雇佣兵卡山佐的记忆。虽然我很想要跳掉卡山佐的部分，但为了让有玩过奥德赛和没玩过奥德赛的玩家都能够了解故事的来龙去脉，就让我们快速回味一下这位传奇戴因人的故事吧。卡山佐是斯巴达的血狼尼可拉奥斯跟米林尼的女儿，而在卡山佐的弟弟亚历克西欧斯出生的时候，族里的神谕者说，为了避免斯巴达走向毁灭，必须要让亚历克西欧斯死亡。就在神谕者要把亚历克西欧斯丢下悬崖的时候，卡山佐挣脱了斯巴达士兵的束缚，并把神谕者撞下了悬崖。其后，众人开始指责卡山佐是杀人凶手。作为斯巴达族人的父亲，只能选择负起责任，也将卡山佐丢下了悬崖。但是卡山佐他并没有死。卡山佐在醒来之后，发现祖父所传承的列欧尼达斯之矛也在身边。这是把蕴藏着强大力量且可以多次升级的医术武器。最后他漂流到了卡法隆尼亚岛，并被不靠谱的马可斯所救。长大之后的卡山佐决定出海寻找自己的父母，并在莫切里斯的斯巴达镇里再次见到了自己的父亲血狼。从与父亲的对话之中，卡山佐得知了血狼并不是自己真正的父亲，而在寻找母亲的过程中，
卡桑卓发现自己的弟弟亚历克西欧斯也没有死，他被神秘的组织秩序神教洗脑成了自己的棋子，现在化名为德摩斯。奥德赛的本篇大致上可以分为三大主线，与三位家人重逢并做出了断的家庭线，以及除掉44名秩序神教干部的神教线，最后则是围绕着医术神器的亚特兰提斯线，这边只带亚特兰提斯的部分。最后在见到自己母亲迷林尼的时候，卡桑卓向他细问了自己生父的事情，母亲则回说与其用说的不如让你亲自去见他，并告诉卡桑卓只要到了希拉岛就能见到自己真正的父亲，只要在希拉岛完成光线谜题，打开遗迹的门，就能在最深处发现失落之城亚特兰提斯。在那里卡桑卓也见到了自己真正的父亲，没错，就是那个在小五小六的数学课本当中折磨各位的数学家毕达哥拉斯。他是100多年前的人物，理应已经死掉了。原来毕达哥拉斯和居鲁士在公元前6世纪左右遇到了名为荷米斯崔斯莫吉提斯的艺术人，对，就是那个明明喜欢波瑟芬尼却不敢说的工具人。他将毕达哥拉斯视为自己的接班人，并将自己的权杖交给了他，以后简称为荷米斯权杖。荷米斯权杖最主要的能力就是有极为强大的不死性，这也是毕达哥拉斯能够存活至今的原因。他告诉卡桑卓，为了避免秩序神教发现亚特兰提斯，并以这里的知识用来奴役人类，他想要将此地给封印起来，希望卡桑卓可以将希腊各地的四颗伊甸苹果带过来。而这四颗伊甸苹果分别被埋于牛头人、斯芬克斯、美杜莎、独眼巨人等希腊神兽的头部。在完成任务之后，卡桑卓将这四颗伊甸苹果镶在了亚特兰提斯的柱子之中，随即涌现出了大量的先行者知识，以及伊术人艾列西亚所留的四段讯息。在见到了第一文明的知识之后，毕达哥拉斯被求知欲蒙蔽了双眼，他改变了心意，决定不将亚特兰提斯封印了，而此举引发了卡桑卓的不满，他认为毕达哥拉斯违背了自己的理念，两人也发生了冲突。这里可以选择殴打他老人家抢他权杖，或者是说服他自愿将权杖交给自己。得到了荷米斯权杖的卡桑卓其后将亚特兰提斯封印了起来。不知道过了多久，卡桑卓透过了荷米斯权杖与医术人艾利西亚接触了。艾利西亚是一名在亚特兰提斯担任过判官的医术人，与对人类极度不友善的朱诺形成强烈的对比。艾利西亚对于医术人奴役人类的行为感到不满，并在战争期间与人类同盟。而在艾利西亚担任判官的期间，他与权杖的制作者荷米斯变成了朋友，并在死亡之前将自己的意识复制进了荷米斯权杖。与卡桑卓接触的艾列西亚任命卡桑卓为看守者，并希望他能将权杖保管到适合的记忆继承者出现为止。而在祖父的列欧尼达斯之矛完全失去了神力之后，他将断矛交给了自己的好友希罗多德，看到了卡桑卓与毕达哥拉斯对峙时的记忆。雷拉找到了亚特兰提斯，并透过光线机关再次激活了亚特兰提斯。此时雷拉的眼前出现了一位意想不到的人物。 What? 作为看守者的卡桑卓告诉雷拉，秩序与极混沌必须要保持平衡，不然世界就会崩坏瓦解。卡桑卓认为雷拉就是预言的关键，在将荷米斯权杖托付给了雷拉之后，卡桑卓对世界表达了敬意，闭上了双眼，安详地离世了。
拿到权杖的雷达也接触到了艾列西亚。艾列西亚将雷达称为记忆继承者，并希望雷达进入 Animus， 以卡桑卓学习权杖用法时的身份体验三个模拟记忆，借此解开权杖的谜团，并累积能量好抵御权杖的不良影响。而这三个模拟记忆分别是冥王妻子波瑟芬尼所治理的制服乐土、冥王黑帝斯的领土冥界，以及波塞顿所掌管的亚特兰提斯，且提到了有一名男性的干涉者正在妨碍艾莉西亚与雷拉他们的联系，要雷拉多加注意。其后雷拉开始了卡桑卓在制服乐土的旅程，体验完了制服乐土的雷拉被维多利亚强制中断了体验，因为他们的所在地被西格玛小队的三名队员发现了。在经历了一阵单方面的虐杀之后，雷拉将小队打到剩下一人，并叫该名小队幸存者传递口信，叫他们的老大奥托伯格亲自来找雷拉。在经历了制服乐土的模拟，雷拉显然对权杖的使用方法更加得心应手了。但从刚刚对付西格玛小队的战斗中，维多利亚也认为雷拉变得更加残忍了。但是不听劝的雷拉根本不想要理他，只想要快点找到艾莉西亚，好进行下一段的模拟。怀抱着担忧，维多利亚只能目送雷拉进入通往冥界的模拟。就在冥界的模拟快要结束的时候，维多利亚再也看不下去了。作为团队医生的他，只在乎雷拉的身心状况，他无法接受继续让权杖侵蚀雷拉的心智，于是他再次中断雷拉的模拟，并抢走他的荷米斯权杖。雷拉一心只想抢回自己的权杖，对于不肯把权杖交给自己的维多利亚，雷拉在一气之下抢回了权杖，并把维多利亚当成棒球打了出去。It's Mir the staff. You have to choose. Let go! It's not worth it. This is for your own. Get up, Victoria.被打飞的维多利亚撞到了石阶，当场死亡。对于自己失手杀了自己的朋友，雷拉感到懊悔不已，而这一切都被艾莉西亚看在眼里。艾莉西亚不禁怀疑，连吵个架都可以把自己人打死，自己是不是选了一个低能儿来担任记忆继承者了？意识到艾莉西亚面有难色的雷拉开始唧唧歪歪。虽然艾莉西亚担任过判官，但显然他已经忘记要怎么谈判了。最后被雷拉耐到受不了的艾莉西亚允许雷拉模拟自己的亚特兰提斯担任判官时的记忆。在见证了亚特兰提斯的最终审判之后，艾莉西亚强行唤醒了雷拉的意识，因为干涉者已经找到了雷拉。原来干涉者就是奥托伯格，他出现在了雷拉面前，并要求他交出权杖以及所有的研究资料。原来奥托伯格在雷拉拿到苏汗毛的时候开始，就一直在监听着雷拉，不知道是怎么样的心境。奥托伯格在最终战役之后，他理了一个大光头。而在与奥托伯格的对话当中，他也间接透露了迪安娜的死亡。在两边都缺乏人才的现在，这两名角色的相遇可以说是必然。但是已经掌握权杖使用方法的雷拉已经不再是怪兽卡了，是神。那个连女儿医药费都要筹个老半天的糟老头，哪可能是雷拉的对手？不出所料，奥托伯格被雷拉打成了重伤，语气充满着傲慢以及嘲讽的雷拉还用权杖往奥托伯格的背部刺了一个洞，这导致奥托伯格大量失血，无法动弹。随后，雷拉再度对着维多利亚的尸体表达歉意。就在这时，雷拉注意到了维多利亚的耳麦还能够使用，他向艾伦娜描述了现状，包含他拿到了权杖、维多利亚的死以及无力化了奥托伯格的事情，并希望能用巨大轮船阿泰尔二号将他们载离亚特兰提斯。
但唯独没有提及维多利亚是被自己失手打死的。目前刺客教条的现代线就卡在这边。其实雷拉以及奥托伯格的描写篇幅已经蛮多的了，所以两人就算是下一座都被写死，我也不会觉得意外。这边一样提一下自己的感想，看到维多利亚被全雷打的时候，我对雷拉的好感度从50分掉到5分。刺客教条奥德赛直接变成刺客教条谭德赛。不过在朱诺已经死亡的现在，刺客教条要收尾变得更加困难，最高层级的人也还没有出现，内殿团的人也根本就杀不完。如果不强制出现一个收束两边的平衡者的话，应该是怎么演都演不出个结局啦。不过在早期的刺客教条，圣殿就是绝对的恶，直到海尔森以及谢意的出现，玩家开始意识到秩序存在的重要性。而卡桑卓在与神教战斗之后，他依然能够得出混沌秩序缺一不可这样客观的结论。在雷拉继承了权杖的现在，艾莉西亚选出记忆继承者的用意到底是什么？迪安娜与维多利亚的死是否有意义？雷拉是否能抑制权杖的负面影响？如今取得力量的他又会做出什么样的答案？这些疑问我们只能期待会在最新作《刺客教条：瓦尔哈拉》当中为我们解答的。我是王哲，做这个好累哟，快订阅我，让我看的时候爽一下。那剧情线的介绍就到这边，之后还是会继续做一些我自己认为有趣的刺客教条影片，尽可能的说明补充一些小说以及设定里面的内容。如果你对王国之心还有刺客教条有兴趣的话，不要忘了追踪订阅我哦。那就这样咯，拜拜。